水哦，试试看有没有漏水。水都漏出来了。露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来，好，停止。好，我要拆喽。把它解就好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换一条新的喽。啊，这个坏掉了，破掉了哈，破掉了哦。好，拿起来。然后这条新的，插进去就好了。转一下，太紧的话转一下，太松的话，要再用那个胶带再贴一下。好了，进去一个啊。好，那我们试试看有没有漏水。没有漏水了哈。有吗？都没有漏，没有漏哈。等一下还要看会不会咬。好，你开洗衣机看会不会咬。洗衣机。为什么要拍它？对，看会不会摇动啊，摇晃啊。没有摇哈。好，正常，好，可以了。好，有没有漏水？没有，没有漏水。